谁懂啊？妹妹吃的拉丝年糕竟然是扑师傅亲手捶打出来的。行过小周天，念咒加指诀，贫道我本是龙虎山，得了道的小神仙。修行人间，来到贵宝地，肚皮叫过小到我太子古话算命，平板是混口饭老饭，不论是万姻缘还是来求欢，小到我哇，好帅啊！嗯，我接着。